要让你们所有人为小七陪葬！小心！云墨！没事吧？有你给我的平安符，当然没事儿，放心吧。一定小心！小心！你的永夜功练得还不到火候，就想拿它来对付我，太自不量力了。 没事吧？没事。龙爪之刃是替王子的先烈还你的。云墨，你们竟然偷袭我！对付你这样卑鄙的人，自然要用这样的方式。我与你相识万年。 却从未真正的了解过你，情与义，从此以后如此手作废。如与我的生死早已不可同存，这只手臂，我早就想还你了。就算没了三大神器，你们照样不是我的对手。 完全吸取了4位上神的完整仙力，加上他这些年的修炼，如果他能不断的从魔像中攫取魔力，我们根本就不可能杀死他。只有切断源头，才有一线生机。你干什么？刘英，刘英，你要做什么？刘英，刘英！
场戏皆是谎言，但能够遇见你，也是我不幸的一生中最美好的回忆。刘维扬，快走！瑶池所在的天域就要塌了，保护众仙！云丹，别废话！我要见帝尊！放开我！快点！我是冤枉的！放开我！让我见帝尊！我冤枉！追西乡一劫，天兵不会再追来。我已经传信山境，派人过来将其押回。现在当务之急是要救回颜旦。桓清一定设好了局在等。我和他对弈多年，想要赢，就得先沉下心，不能先出错。你说的没错，我深知颜旦的性格，足够聪颖机灵。可是目前的当务之急，云墨，山主，白灵，你怎么会伤成这样？莫非是山境有变？10万天兵围住了夜兰山，您布下的守山结界快要被攻破了。紫林山主、狐族还有狼族都在拼死抵抗，可是天兵实在是太多了。你先带陶子琪回山境。桓清这么做的目的，应该就是想控制众妖，做人质。云墨，你是山主，快回去帮忙。可是我怎么能丢下颜旦不管呢？你守好山境，就是替颜旦守好家。救人的事交给我，我一定会带他回来。也只能如此了。应渊，你和颜旦如遇任何危险，随时唤我援助。朝北的30个宫殿都巡过了。颜旦，你究竟在哪儿？邯郸真气，玉清宫。颜旦，只是移形换影之术，可这邯郸真气为何在此？你果然来了。应元君，这4叶邯郸仙力低微，无甚大用，但是真没想到，他的真身飘香10里。颇为惊喜。敌人是我，你大可以冲着我来。你我仙力相当，真是以全力相搏的话，3天3夜未必分得了胜负。但是颜旦姑娘在吾手中，这就不一样了。
什么？影渊，你一定看得到的，我知道，你一定会来救我的。严大！别喊了，听不到的。他的真身不在此处。隐渊，昔日你和严旦对弈，将兵法藏在了棋谱之中，吾今日将这棋局重设一回，麻烦严旦姑娘为我重新破解。只可惜呀，他对你真是情深意重啊，这么点小忙都不肯帮。你要的绝对不是兵书。说吧，到底要怎样才能放了他？想救他吗？将你的仙灵给吾。桓钦，你不必在我面前伪装了。果然露出你的真面目了。我了解你，就算交出我的心灵，你仍不会放了他，更会肆无忌惮地屠杀三界，对不对？现如今我已吸收了三大帝君与天帝的全部仙力，掌握天兵数百万。若你非要一战，三界怕是只会成废墟。你这又是何苦呢？三界至尊，无外乎你我二人，我们都是修罗族血脉，你为何非要和我相争呢？我从来就没有和你争过。昔日的你，我曾真心把你当作最好的朋友，而如今的你，罪恶滔天，哪怕我没有帝君之名，我也会履行帝君的责任。应渊，你做了这万年的青离帝君，心中可曾有一丝快意？这天地只会给你无止境的逼迫跟压抑，而我不同，只要你交出仙灵，就此罢手。我发誓，答应你，让你和严旦做一对凡间夫妇，快乐一生。你的话我再也不可能会信了。我踏遍三界也会找到严旦，你不肯认的罪，终有一日，我会让你付出代价。应渊，我知道你不会丢下他不管的，我在这等着你。应渊，若你看到我这般模样，愿你知晓我的心。
九重天埋伏重兵，严丹不在这儿，得先脱身再说。近日天界意外频频，我知道大家表面不提，实际个个心头郁结。趁今日天狗10月之际，邀诸君共赏。旁的事，我们如今也干涉不了，唯有以酒解忧吧。以酒解忧，谢月瑶仙君美意。老元帅，你又喝多了。都到现如今这种局面了，还有什么可藏着掖着的？天帝若要问罪的话，就让他问好了。我还想问问他呢。他说应元君串通妖界，企图谋逆，陶子弃为人证，可人证可以作假呀。而应元君的鲛珠泪和龙鳞，那是做不了假的。倘若他问心无愧的话，为何不拿着龙鳞握上一握？如此草率定罪，跟杀人灭口有何异呀？老元帅，天帝已经下发了追剿令，应渊已经不再是帝君了，是3界人人得而诛之的。应元君乃是创世之战不二功臣，4大帝君之首，天帝他说杀就杀，我们呢？何时轮到我们呀？不好意思，打扰大家了。帝君，应元君，你怎么会来这儿啊？帝君，天帝掳走严丹，我来救人。他已设下埋伏，要我用仙灵去换，污蔑我有行刺之罪。没想到，在这里撞见大家。打扰诸仙雅兴了。小的奉天帝旨意，今夜反贼闯入天界，我们循着踪迹一路追来，似是看到他落到了宫中，可否容小的例行搜查？我与众仙在此醉酒赏月，并未见任何可疑之人潜入我宫中。月影宫难得待客，诸仙酒兴正酣，岂容打扰？并非小的信不过月瑶仙君，只是例行搜查。若要见怪，日后可自向天帝分说。没教养的小兔崽子！天帝放纵你们撒野，居然撒野撒到我火德的头上了！你们也不去打听打听，当年本帅把这天界仙山打成破烂的时候，你们怕是还没出生呢！本帅现在酒性正浓，手心正痒。你们要是胆敢踏进月影宫一步，就是要和本帅比武，和本帅作对，还不赶紧给我滚！不知老元帅在此，得罪得罪，小的先去搜寻别的仙宫，老元帅静心便好。走。月瑶仙君，放他们进来，不要拦着我。本帅教教他们刀法，打得他们满地找牙。不愧是老元帅，风采不减当年呢。那是自然的。那日你逃出天刑台，天帝深具上仙中仍存有如止息一般心存意见、临场倒戈之人，以整肃天界为由，将我们的差事解的解，削的削，因而我们才聚在此一叙愁闷。他若是拘了严旦姑娘，为避免走漏风声，应该不会囚在天界吧？天牢靠近玄心崖，因你出事，老夫便多了几分警惕。常借比武之由，靠近此地，都没见到有新囚押入，只不过有好几批精兵悍将奉旨下界，但不知去往何处。元帅，我有一事相求，亦可证自己清白。都这种时候了，还说这种话？什么事啊？
月瑶仙君，火德元帅，你们便是这般赏月的吗？聚众私藏谋逆贼子应渊，敢问诸位仙家，意欲何为？眼中可还有天规法条？可笑！谋逆贼子可是由一个仙士就能判得了的吗？我这……不必危言耸听，是我胁迫众仙藏身在此。有什么就冲着我来。逆贼应渊，企图颠覆天罡，人人得而诛之，杀之上千年修为，晋升上仙。愣着做什么？上啊！哼，天界兵将不下100万，创世之战、仙魔大战几次平定魔界。在场的哪位天兵没有受过应渊君的指挥，得到过应渊君的点拨？你现在要他们调转刀锋，朝向对自己恩同再造的统帅，你觉得这点名利能打动得了他们吗？你们之中，短的跟随应渊君100年，长的也有数千年了吧？你们一同见过生死，相知不可谓不深。应渊君背叛天界之说，口说无凭，你们怎能说服自己握刀？放肆！给我上！我不杀你，是不想变成和你一样的人。若你再敢在我面前伤我部下的话，我绝不会留你性命。900余年，我未到兵营，如今看到你们个个英姿飒爽，同袍同泽，本君很是欣慰。7年帝君扶我上马，今日换我送您一场。请你应渊帝君，万望珍重，盼君早归。他就这么走了？是那些天兵天将下不去手，着实无有。说的不是这个。应渊表面冷淡，实则重情重义。他怎么可能弃颜淡性命于不顾，就这么离去？除非立刻调遣天兵，随吾下界。是。黑子明明应该行刺，可颜淡在天元正北却行了跳。正北在五行当中意为水，黑子进，可颜淡却选择了长，长在气宇中为救。起下落子，四子自上而下排开，至方位。颜淡被困之处，
在天界下方更下方的水畔，唯有这叶往川，他必定在这里。严旦，应渊，没事了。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们暂时安全了。我就知道你会找到我的，那3步错棋是我故意下的。我知道，你早已经不是从前那个严旦了。如尊主那般傻，你的血脉本可让3界臣服，可偏偏为情所误。他是帝君应渊，不是修罗少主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他可以不要我，不要修罗族，但我不能不认他这个主人。还清，你这修罗族的叛徒，你不得好死！死到临头还妖言惑众，吾乃3界之主。今日你修罗族主仆，理应死在吾手。主人，保重。任魂的名战，我记下了。应渊，你敢戏弄吾，这便是代价。世间能品胜局者慎重，但能品败局者万中无一。严旦，你已置身死局，但能以身破局，受教了。是你技不如人，你早该认输。今日，哪怕将叶望川夷为平地，我也要将严旦带走。你心里清楚，你我对战，你拦不住我。吾并没有想拦你啊，但是世事无两全。你若今日带走严旦，那野兰山协同众妖便要悉数毁灭。云墨，你们的抵抗就是螳臂当车，不要再做无谓的抗争了。我们已经把野兰山围得跟铁桶一样，就算你用9旗之力侥幸逃脱，但你这些妖族同伴的命呢？想用野兰山来威胁严旦以及应渊，你未免也太过天真了。天火聚集，只要帝尊一声令下，
这些小妖，还有他们心爱的家园，瞬间就会化为焦土。天条明令，禁止私行暗杀，哪怕是出兵问罪，也要师出有名。我野兰山何罪之有？野兰山众妖伙同应渊谋反，欲对天界不敬，理应是死罪。应渊之罪，乃是你一人独断，天界不服，而如今你借此大开杀戒，只会令天界的仙官胆寒不耻。应渊，我还是那句话，交出仙灵，不便赦免野兰山众族。你不是口口声声要行使帝君之责吗？今日便是你舍生取义的好时候啊！颜淡姑娘，你还是劝一劝吧。难道应渊的仙灵神力比你这群朋友的命更重要吗？应渊，不可！应渊，颜淡，山境因我毁了一次，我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他再次蒙难。我不信你。仙灵给你之前，你要将山境还有叶望川的天兵尽数撤去，并且下旨三界，山境与天界永世不相犯，哪怕是青山崩塌，泉水倒流，亦不起刀割。立刻下旨，否则我亲手毁了他。你们以为撤去天兵就可以逃走了？现在左右没有耳目，正好用你们的命来试一试我的乾坤银。寸步不离！你居然敢！这一剑是替芷溪给你的，我颜淡言出必践，有仇必报。环亲，我劝你冷静一些。不离所生死不疑，若施咒的人死了的话，刃魂剑将会永远插在你的胸口之上。既是天界众仙之中，起疑心的就不止我一个人了。我今日先杀了你，日后再慢慢对付这个莲花精。日后，恐怕你已经来不及了。帝尊，怎么了？火德已经将天钟搬到了叶望川与天界交界的北天门，说有要事禀报。我让他半个时辰之后来叶望川，本是想让他看看你滥用私刑、调兵谋私的铁证。不过这样的情形，他来了反而更好。我倒是要看看你要如何解释。去跟火德他们说，有任何事，明天凌霄殿奏禀。今日之事，我会给众仙一个交代。火德已经将众仙全部请来了，说要是再不让他们进来，便要硬闯，以确保帝尊平安。现在看来，你也没有其他的选择了。我与应渊这边告辞。若是回到山境中，发现天旨已下，天兵已撤，一切安然无恙，你手中的不离所自然会撤去。走吧。帝尊，应渊这一走，无异于放虎归山。若颜淡言而无信，闭嘴！
他们怎么都撤了？应渊和颜淡，他们不会……不可能。不管发生什么，他们两个一定不会认输。既然天兵已经离去，你带众小妖先回山境，暂作休整。我去打探一下消息，若没有他们两人任何消息，我必将重返天界，殊死一搏。我们回来了。乾坤影未完全吸进仙灵之前，便被这剑击穿打断，岂非吸入的仙力全白费了？长剑洞穿仙身，于仙体损害极大。我即刻去请天一。现在火德在北天门，此时召天一，恐怕会节外生枝。我有半颗邯郸之心，这点小伤，不日便会痊愈。眼下最重要的是安抚众仙，堵住悠悠众口。回天。诸位仙家，有事上朝禀奏即可，堵在这北天门，成何体统啊？老元帅，你是九重天仙龄最长的，为何擅自动天钟？你该当何罪？先不论你触犯了什么天条，可如果伤到了身子，吾于心不忍呐。诸位仙家在此等候，皆因听到夜望川中异动频频。帝尊为何连夜带兵往返夜望川？仙神与妖族向来是互不相犯，太幽为何又带兵前往耶兰山境？逆贼应渊协同妖女颜淡谋逆行刺，吾派兵追剿。太幽追其余党下界，有何不妥吗？不妥！依天条律令，但凡调兵，无论多少，必出公示以陈因果。若需调兵上万，需凌霄殿上众仙商议后方可行之，以示公正。万年来，天界皆无例外。应渊行刺事发突然，事急从权，怎可拘泥于天条？帝尊曾经说过，这天界兵力不是任何一神一仙的私兵，不得谋私独断，一动一静，皆是保卫三界安泰，是以才定此天条。帝尊难道您忘了吗？老元帅，你僭越了。你言下之意，帝尊身为三界之主，调兵遣将还需要由你来定夺。你几次三番忤逆帝尊之意，而你昨夜却私藏逆贼应渊，帝尊尚未问罪，你却跑来撞天钟，言语犯上，颠倒尊卑。这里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火德，你太放肆了！帝尊，天中之重，非波及三界不得敲之，老夫自然是晓得。正因如此，今日这天钟我是非敲不可。帝尊，火德生性骄横，脾气火爆。至于帝尊对老夫的种种宽纵，
那是因为创世之战，老夫在战场之上替帝尊挡下致命一掌，对帝尊是有救命之恩，帝尊这才对我加以礼遇。当年帝尊赐老夫免责天书，这些年容老夫言行无状，恕火德傲慢失礼。火德并非无感激之心，这些年多次冒死直言，为的就是时时刻刻提醒帝尊您不要忘记这来之不易的三界太平。今日，老夫以昔日之恩求帝尊，给应渊君一个公道。自应渊君任清离帝君以来，所行善举，所施善政，为天界九死一生，众仙有目共睹。陆景任偃虚天宫仙事8351年，帝君兢兢业业，从无私心。陆景愿以命为誓，帝君绝无谋逆的可能。小的赵灵代表仙兵营4大军团21精英队，斗胆向帝尊启奏，我等都曾受帝君指挥管辖，他若真有异心，天界早已不复如今，还请帝尊明断。你们以为吾愿意相信应渊无逆吗？吾也不愿意相信，但是他行刺之事证据确凿，无从抵赖。虽然吾念及应渊之才，疼惜爱惜，但是天条不可违，吾必按律处置。天界使节陶子期早已毙命，如今在大殿之上亲口指认，疑点重重，并无确凿实证。然而是应渊君所说的9曜连珠。当时3大帝君毙命，老夫在现场亲见此星象，事关仙魔大战，3大帝君和数万将士之死，怎可轻断？恳请帝尊重审此案，公示3界，以安民心。请帝尊重审此案，公示3界，以安民心。你们，帝尊，你们。你醒了？你怎么来了？你刚刚泡过温泉，我想过来看看你的伤势如何了，好点了吗？于墨呢？天兵为镜，众妖受伤的受伤，惶恐的惶恐。于墨正在安抚小妖呢，等他忙完便会过来跟我们会合。是我连累了叶兰山。别这么说。于墨已经把你当成朋友了，而且此事事关重大，哪有什么连累一说？再说了，你为了山境自毁了仙灵，众妖们得知此事以后都十分感动。这是我刚刚熬好的，趁热赶紧喝了吧。这是你用真身花瓣做的汤。对啊，可是我熬都熬了，你要是不喝的话，岂不是浪费了？燕丹，那天无论你再怎么否认，我已经知道你的心意。如果应渊，你我都知道，挡在我们之间的
并不是爱与不爱的问题。如今帝尊已经不在了，你是天界唯一的上神，你是帝君，天庭的责任你不得不顾。天条在上，我不想让你在我和苍生之间做一个选择，而我也有我想要保护的人。我明白，曾经的伤害无法轻易磨平，所以你会害怕，会想逃避。但是燕丹，往事已经无法回溯，待到肃清奸邪，一切尘埃落定之后，我就不做这个帝君了。以往的经历告诉我，只要不提前期望，就不会失望。我们之间若是能在一起，自然很好；若是不能，你也无需自责。沉香虽已成谢，余香仍绕梁。我从来没有后悔认识过你。好了，快点把这个喝掉吧，要不然该凉了。我虽然失去了仙灵，损失了大半仙力，但我已用地质护住了自己的心脉。再过半日，便能修出灵源，将外溢的仙力锁住。最近事态紧迫，许多事都没有来得及处理。桓钦此次吃了大亏，他定不会善罢甘休。接下来，我们更需要万事谨慎。桓钦此人，性格顽固偏执，却极其注重颜面。如今他以天帝的身份，扳指与耶兰山众妖永不相犯。我想近期内他不会出尔反尔。如今大家都在明面上，我们必须在他出阴招之前揭露他的假面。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定然会下令严查天庭要阁。但是就算找到了柳微阳，也没有机会揭穿他的傀儡术。有一处仙阁里倒是有我的老熟人，这个仙阁平日里无人在意，但却有在众仙面前露脸的机会。待你们伤势痊愈，灵元修成，我们便可以行动了。好。他们一个也跑不了。桃姐姐，看到我无恙是不是非常的失望？你现在可以告诉我们了吗？你到底在隐瞒什么？或者你的苦衷到底是什么？人没法承下每一份情，报尽每一份恩。为了心中所求，总会留下遗恨。燕丹，对不起。为什么颜丹一回来，他就要寻死？颜丹安然归来，代表着桓钦的计划落空。
说不定他会以为在天上，桓清杀了柳微阳，才会如此心灰意冷。就算为了柳微阳的一魂一魄，如此糟践自己的性命也是不值得的。他脖子后面有一个新的伤疤，看这个痕迹，好像有人想要抹掉什么。这是魔族的比邻诀，种在人身上，哪怕远隔天涯，也会知道对方在哪里。施法之人用情很深，印记深刻入骨，就算摧毁表面，也无法消除。能会，并且能在他身上中此诀的人，除了柳微阳，别无他人了。看来柳微阳是不想再次失去他。这比邻诀可以反向追寻施法者的所在吗？跟着他，就能找到柳微阳了。若桓清发现此印记，阻止我们寻找柳微阳的话，那陶子细为何从没提过此事，还整日口口声声说要救他？他所有的思念都寄托在这支簪上，可倘若这支簪跟柳微阳无关呢？这支簪子未免太坚硬了。一直让我们找不到柳微阳的人，果然是他。多谢相救。子期，你们把子期也救了，大恩不言谢。今后若有所需，我必奉陪。子期，子期，轩香，太好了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这事情的真相，是由我们来告诉柳微阳，还是你自己说？轩香，我犯下了大错，天帝以你的性命做威胁，我不敢拒绝。子期，你不要自责，这不是你的错，你也是为了我。对不起，子期是我的妻子，她犯的错，由我一个人来承担。你们要杀要剐，我听凭处置。他不止做了这些，还让严旦落入险境，就连比邻诀的印记也差点被他毁去。轩香，天帝说，倘若我不听他的，不等他们寻到你，你便是一具尸体。我没有办法，只能对他言听计从。那时在神霄宫的时候，
我跟于墨便看到你向外传信，你以祭奠借口糊弄过去了。而后，天庭的人都以为应渊帝君已经去世了，但在不久之后，便有人前来抢夺神器。知道应渊君身份的人，还有知道神器之事的人，除了我们几个之外，便只有你了。一步踏错，连我对你的真心都被人拿来质疑。重回人间之后，我日夜挣扎于回馈之中，最后选择放下一切与你成亲。看来到底是错了。于天界我是罪人，于朋友我是叛徒，谁也不相信我。雪香，连你也质疑我吗？子期！为什么要救我？既然你们都不相信我，不如让我以死偿还这一切。子期，我相信你，这一切都是天帝逼你做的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亲手杀了他，这样就再也没人敢威胁你了。柳微阳，他已投靠天帝，怎能再信他？他最珍视的是天庭预测的紫焰簪，哎，他的真心你从来就没有怀疑过吗？只要是子期说的话，我都相信。你们的所有计划，我都会全力配合。但也希望你们能相信我的妻子，我一定会向你们证明，子期是无辜的。我们离开南海之后，赵兰就被软禁了，桓钦剥夺了他统领四海的权利。不过还好，我们及时找到了柳微阳，赶在桓钦赶尽杀绝之前开始行动。可如今桓钦吸收了众多仙灵，实力深不可测，而且此人极善伪装，我们至今都不知道他的真性情是什么，更没有办法预估他将如何还击。不知道我们的计划是否能够一击命中。从前我一直佩服他御下有方，下属都对他忠心耿耿。原来他最擅长的就是伪装自己，总能恰到好处地收买人心。陶子期之前曾在他统领的天机阁之中任差，所以现在有可能仍效忠于他。无论如何，明日发生任何情况，我们都要做最坏的打算。颜淡，颜淡，啊，你说。颜淡，你饿不饿？我就知道我的主公不会让连青饿肚子的。明日之事凶险万分，如愿酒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今夜我们大家不醉不归。来，来。这个呢，是我亲手制作的平安符。我征战数万年，上阵之前无牵无挂，拿着。我们3个人明天一定会平安归来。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高高在上的帝君吗？这么有人情味儿，还会提前准备礼物。不过我看这个礼物倒是小气了一些，1块朽木，不能吃不能喝的，没意思。哎，你可说错了，这可不是普普通通的朽木，这是古神坐下的沙罗树。这块木头可如9重天上的神器一般，如此贵重的礼物，
我怎么好意思收呢？你这叫不好意思啊？我看你收的挺快的嘛。这叫礼尚往来。我也有礼物送给你。我做了这么多年的宵夜，这是我自己整理的食谱秘籍，你可别小瞧它。这上面都是严旦最喜欢的食物，3界只此一本，比你那个礼物如何？拿来拿来。云墨，明日谁都不许乱来，我们3个人都要好好的。来。今日设宴，是为诸仙家解忧。吾知道，最近九重天多有耳时之言，众位仙家的心结，在于逆贼应渊。帝尊，应渊君的罪名未能查清，如若他有冤屈呢？这应渊胆大包天，连刺杀帝尊的事儿都能干得出来，能有什么冤屈？吾知道，诸位仙家当中有很多人，像火德月瑶一样，被应渊的伪装蛊惑。吾答应诸位，定会全力追剿应渊，还九重天一份安宁。你不是要揭露真相吗？为何都不敢以真面目示人？逆贼自投罗网，倒是省了吾的事了。玄香，你既用傀儡术蒙骗3界，我们亦可用此术来揭穿你的假面。基督星君，基督星君。众卿莫慌，魔族善使诡计，玄香将吾变成还清的模样，就是为了与应渊配合，离间我等君臣。这也是你的诡计吗？这是基督星君的腰中剑，那他真的是还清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真正的帝尊现在在何处？诸位，帝尊已被还清所杀，他的仙身便在神官林中。诸位不信，可以亲自去查。众仙皆知，帝尊昔年曾经割肉喂鹰，留下了心月疤痕。还清，你可敢退一验身？你不敢验身，便是心中有鬼。我们竟被一个赝品诓骗了这么多年。你所做的一切，是因为帝尊当初未赐你帝君之位，所以才怀恨在心。我为天庭九死一生，他却用区区一块百炼钢就把我给打发了。我把这百炼钢做成腰中剑，藏于腰内，就是为了时刻提醒自己，不忘昨日之耻。修罗族的大祭司灵江，已将你的所作所为和盘托出。作为细作，他这么对你，没错。
原来他真的是嫉妒星君，我们竟被骗了这么多年。玄烨身怀蓬勃神力，却为一个女人而死。我为何要向这样的废物尽忠？我为天帝扫平我的母族，天帝却宁愿封一个有玄烨血脉的人为帝君，也看不见换了一身干净血脉的我。干净与否不在于血脉，而在于内心。哼，那时我还不知道你是玄烨和冉青的儿子，原来我效忠来效忠去，都是在替你打天下。我拼尽全力才得到的万一，而你只要一亮身份，便有人为你奉上至尊之位，何其可笑，何其不公！帝君之责是守护三界和平，而你心中只有权力。追求权力有什么错？世事如局，苍生坐骑，我不要再做棋子，而是要站在这巅峰之上，做执子之人。我要用我这双曾经为天界断过的手，亲手建立一个公正开放的新天道。公正的天道，从不建立在说谎还有罪恶上。过去你我并肩作战的兄弟情，究竟是真是假？我虽然恨天地不公，却从未恨过你。不然仙魔大战便不会单单放过你的仙灵，甚至故意置你木盲，送你离开战场。我本已得到天地之位，本不愿再生是非，若不是你非要调查仙魔大战疑点，逼我出手，哪怕就是为了这只手，我也不会伤你分毫。就算桓清真的狼子野心，但就凭他一己之力，怎么可能杀得了3位帝君和帝尊呢？因为他有几位好帮手，首先是出使魔界的使者陶子气，邪神不喜干戈。正是因为他的出现，让仙魔大战变成可能。当年仙魔大战，是硕华用傀儡术假扮我而挑起，与他勾结的人就是你。你的傀儡术也是他所授，只可惜他最终被你利用，以我的身份死在了战场上。昔日的东海龙王，也是你的人。你为了让他坐上龙尊之位，不惜灭我九岐一族，而九岐一直以来对你们是忠心耿耿，从不参与纷争。我师父北冥仙君，也是闲云野鹤之人，而你却把他的忠心当成你的棋子。不错，以吾的身份，诸多事情不便亲自前去。九岐对天地忠心耿耿，而吾是需要一个对吾唯命是从的水族之首。哼，于墨，你可知道九岐一族是如何惨死的？吾派他们去对抗修罗大军，待他们死战多日，然后再派龙族过去，假装遇伏求助，骗得回鹘。待到他们一入山谷，便被杀个干干净净。如此雕虫小技，他们能信，并非你足够深谋远虑，而是他们秉性善良，一腔孤勇。桓钦，不必太过自负，我早晚杀了你。心慈手软、轻信他人，本就不配活在这战场上。九岐如此，3帝君亦如此。吾都没想到取他们性命会如此容易啊！不过有一个人，倒是让我费了不少周折。天帝是唯一一个提前识破我伪装的人。可惜呀，去见他之前，我已吸收了3大帝君的全部仙力。
千！原来是你，桓清。为何他的仙身无法销毁？既然不能泯灭你的仙身，那你就用我的身份，永远躺在这神官林中吧。把践踏过我的人踩在脚下的感觉真是痛快。杀了桓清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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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日，所有无辜牺牲者的公道，我们将一并讨还。就凭你们也想杀我？不自量力！应渊，你的棺木不会派人打造的精致一些？不自量力，狂妄自大。你以为你掌握了一切吗？火德元帅，帝尊已将你禁足，私自带兵乃谋逆重罪，你最好让开，莫让我伤了这些无辜天兵的性命。有我在，你们休想踏入瑶池半步。老夫正是从神官林而来，桓钦弑君篡位之罪已昭然若揭。太优，到了此时，你还要继续助纣为虐吗？当初既然做出了选择，就没想过回头。火德，你今天非要寻死，我成全你。
剩下的交给你了。邪不压正，火德元帅宝刀未老，已经拿下了太幽与你的亲兵。就算没有他们，无意一样不会败。谢谢朱清让吾饱食一顿，该是吾回馈给朱清的时候。吾一日为帝，终生是这三界之主。待吾除掉了应渊等人，必会解了这乾坤尹之封。到时，归顺吾者，升仙阶赐仙力；违逆吾者，即刻受死。众卿家好好想想。众将听命，当守武功齐兵之力，护卫诛仙。是。桓清，天界不是你的天界，天道自在人心。是吗？桓清，你是不是觉得三池、风柱、晨光同时一寒？严旦提出，将兵破寒蝉，注入众人仙灵之中，付出这般代价，皆是为了你。我们如此有耐心地听你回忆往昔，亦不是白等。别人的东西不能抢，你以为你吸收的是仙力，其实你吸收的是寒毒。你们以为这区区寒毒就能伤得了我吗？桓清，你屠我九七一族，杀我师父，又残害南海，你的命百死不足以偿还，今日便是你的死期。即便是弱小的汉淡之花也会反击，你休想一手遮天。窒息竟然服用了散灵丹。
散灵丹至阴至寒，唯有魔像的地火才能消解。玄香，连你也质疑我吗？原来你早就知道他服用了散灵丹，你自杀是假，用仙灵成地火，为的就是可以解开他身上散灵丹的毒。原来你心上之人，从来不是柳微阳，而一直都是他。子期，你为了他，竟然做到如此地步。我们的相知、相遇，都是你跟他设计好的，这不可能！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！创世之战后，你便将他收入了天机阁。原来你做的这一切，早就已经开始布局了。无欲则无求，无求之人，如何守护这三界众生？我与小气想创造的，才是最好的天界。这场谎言中，我们骗了所有人，却从来没有欺瞒过彼此。我们的感情从始至终都是真的。你跟他是真的，那你跟我呢？我们相爱1000多年。这就是一场戏吗？陶姐姐，你别那么傻了，他做这些都是为了利用你，实现他的野心啊！当年你为了我，自愿继其而死，今日两难局面再现。小七，终究是我负了你。邪神玄香淡泊名利，利益难以撼动其心，唯有以情获之，才能有这一线希望。既然邪神玄香早已引得魔界各长老不满，此番和朔华长老联手，更可增其下之愿。小七，为了我的大业，你牺牲至此，可曾怨我？是我们的大业，我早已受够了9重天的清规戒律，只愿你能够颠覆6界，重定秩序，与你共度这1000年，我早已死而无憾。好，只要仙魔大战被挑起，我一定护你周全，让你平安离开。总有一日，我要牵着你的手，漫步在这瑶池的阳光下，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你是我的。
这900年，你是否得偿所愿？虽是大功告成，但是岁月悠悠，寂寥难耐。那份珍惜，那副容颜，再也无人触及。现如今你已回来，我再无遗憾。小七，永远别离开我。欢琪，从一开始我就知道，你爱权力胜过我。不要！子期！子期，你可以不爱我，可以欺骗我。但你为什么要再一次死在我面前？我不准你死！熏香，小七，欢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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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只要我在你心里真实的存在过，停留过，哪怕万死，我也甘之如饴。欢琪，你不知道我有多爱你。
我要让你们所有人为小七陪葬！小心！云墨！没事吧？有你给我的平安符，当然没事，放心吧。一定小心！小心！你的永夜功练得还不到火候，就想拿它来对付我，太自不量力了。没事吧？没事。龙爪之刃是替枉死的先烈还你的。云墨！你们竟然偷袭我！对付你这样卑鄙的人，自然要用这样的方式。我与你相识万年，却从未真正的了解过你情与义。从此以后，如此手作废。如与我的生死早已不可同存，这只手臂，我早就想还你了。就算没了3大神器，你们照样不是我的对手。完全吸取了4位上神的完整仙力，加上他这些年的修炼，如果他能不断的从魔像中攫取魔力，我们根本就不可能杀死他。只有切断源头，才有一线生机。你干什么？刘英，刘英，你要做什么？刘英，刘英！
切皆是谎言，但能够遇见你，也是我不幸的一生中最美好的回忆。刘维扬，快走！瑶池所在的天域就要塌了，保护众仙！云德，别废话！我要见帝尊！放开我！快点！我是冤枉的！放开我！让我见帝尊！我冤枉！环清县仍在九重天上的眼线、同党皆已捕获，其余逃下天界者，已知会所有凡界地仙。妖族之首于墨与四海龙尊皆已发出通牒，全力追捕，违抗者斩。如今三界遭此大劫，天界仙君死伤过半，多处天宫仙阁惨遭叛逆洗劫，损毁严重。伪帝窜逃，他日定会卷土重来，天界一片混乱消沉。九重天就剩下你一位上神，恳请帝君继任天帝之位，主持大局，拨乱反正，重振士气。帝尊在上，请受老仙一拜。恭请帝尊主持大局，恭请帝尊主持大局。天界百废待兴，我愿代天帝之位，暂管天界事务。等还清落网，告慰亡灵，三界重回安宁之后，我自会离开。吾心意已决，不必再相劝。都起来吧。仙兵总管太幽星君已死，知情者同党，即刻诛杀；不知情者，受9道天雷，贬为凡人。无辜牵连者，若有仙阶，削去重修；若无仙阶，罚半数修为。司母，你是3亿巫族最后的血脉。天行台火刑之后，遂仙灵散仙意，打回鸟身。你被万年的仇恨困得太久了，从此之后，你便做一只快乐自由的飞鸟，将过往都忘了吧。先天帝对你的管束从未有半分松懈，甚至比其他人还更严苛。你明明心爱颜淡，却要被他逼着放弃情爱，放弃做一个有血有肉的人。你难道就从来不恨他吗？若是先天帝有你一半的心慈手软，创世之战中，我们3亿巫就不会被天罚灭族，今日的一切便不会发生。一切悲剧的始作俑者是先天帝。创世之初，恶行遍野。唯有更严酷的天规律法，才能惩恶扬善。先帝尊这么做的目的，是避免更多的纷争和伤亡。先帝尊一生从未因私废公，他的功与过、身后名，还轮不到你来评价。还清心乱，祸至苍生，众英灵捐躯济难，遗哀无穷，山河同悲。今日哀祭，悲痛难陈，
止息仙子受上仙祭礼，赐葬神官陵之中。食者同岛，亲者共齐。此中此城，日月同在，阴灵安息，泣血叩首。九旗一族骁勇赤诚，九旗遗骨迁入龙尊皇陵，恢复宗祠，重撰天史。特此，仙族、水族一同致祭，以安亡魂。九旗身死而志不朽，神灭而犹未毁，立白玉英雄冢，刻尽先烈英名，德昭后人，恩泽永长。芷溪，这是什么？好漂亮！大典结束后，我看到空中有些没有被接到的散落星辰，便收集了一瓶，偷偷给你带回来了。芷溪，你对我可真是太好了。你是我妹妹，我不对你好，对谁好啊？我把线线全都收集回来了。我的惩罚便是，芷溪跟颜淡，从此以后再无生离，只有死别。姐姐，放心吧，我会好好的。帝尊，您怎么了？要不要我叫天一来看看？无妨。帝尊，您为救仙灵破损的仙君，如此耗费帝尊之血，您的身子怎么能吃得消啊？您也是失了仙灵的人，就算仙力再怎么深厚，也经不起如此消耗。现在灵血已经够了，请帝尊保重自身。
伤者有多少，我心中有数，不必多言。且可将这些灵针送去天医馆，速速让天医们施针。是。枯干以为止，沥血以书辞。永渊从前便觉得帝君之位是枷锁，努力摆脱，但仍无可奈何。做了帝尊，身上的责任更深，想必至死都无法卸下吧。这些年我可不是白混的，偷袭失败了吧？哎，这只怎么那么像你在凡间在我脸上画乌龟的那只毛笔？你怎么……哎！你这小人总是暗算我。那是因为你总爱蹲人墙头。不就是一支普通的毛笔吗？还怕我偷了不成？若你心情不佳的话，那这支毛笔就会和陈花簪一样，落得个灰飞烟灭的下场，怎么办？小人就是爱记仇。彼此彼此。其实，当我看到柳维阳至死都不愿从错误中醒过来的时候，我反而庆幸我已经放下了。在你还是唐州，为了我忤逆师门的那一刻，我就已经原谅你了。你原谅的是凡人唐州，不是帝君应渊。唉，你现在可是天界的老大，我怎么敢不原谅帝尊呢？方才你为了救人都呕心沥血了，我可不敢再气你了。万一你有什么好歹的话，这个罪责我可担不起。但我倒是希望你生气，怨我，那至少可以说明你还没有把我放下。天色不早了，为了你的心血，早点休息。我溜了，帝尊。我就知道你会回头。你墨汁溅到自己嘴上都不知道，这么多年还是没长进。来，我帮你擦擦。这就建好了，这也太容易了吧！我只是以楚墨的心生之力，将天域的碎片拼凑好。眼前这些，是吸收九重天的仙力。随着时间的累积，天域的几处根基才能由虚化实，根基它才能稳固。原来如此，等它建好以后，估计要千百年了。不知道那个时候，我还能不能看见？虽然我之后也会离开九重天，不过等到瑶池建好了，我再带你故地重游，可好？
那个时候还不知道会怎么样呢。到时候再说吧。哎，那边怎么有火光啊？走，去看看。没想到这凡人的天灯，竟然都飞上了天凡交接处了。你看，每个人在天灯上都许了这么多的愿望。要不要帮这些凡人实现一些愿望呢？你挑一些。好呀，那我看看。挑好了吗？一个都没有挑到。你一向洒脱，也会叹气。我突然想到，陶姐姐对桓清是至真至诚，可桓清却让她成为了柳维阳的枕边人。他们3个人的情感纠葛，放在红尘路当中，是浓墨重彩的一笔。看书之人会觉得精彩，可是戏中人却是痛彻心扉。你再看这些凡人写的心愿，男子大多都写的是金榜题名、官运亨通，而女子写的都是愿得一人心、恩爱不移、儿女安康。或许真的很难吧。真正安稳一生的人，一生幸福圆满，无需写天灯，许愿望。别胡思乱想了，你就想，要是哪天紫菱做错了什么事情，林兰会如何？估计会卸了他的龟壳，砍了他的龟脚熬汤。燕丹，总有人不会被辜负。情之所至，生之所到。都怪时光风逝，红尘沙一吹向你，心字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寄，只怕眼角泪滴。那你就先帮我实现那2个愿望吧。是不是帮凡人实现愿望特别有成就感？哎，凡人的愿望由你这个神仙来实现，那我们的愿望谁能帮我们实现呢？神仙的愿望当然要靠自己去实现了。不过燕丹，我的愿望只有你能实现。就往浮云皱皱细细。他对我是真心的，不是利用我。断情线，
我的寝殿都敢擅闯，这胆子越发大了。思璇、青云、思慕，9重天最为重要的人身边，你都安插了自己的人。天机阁、妙法阁这等机要仙阁，也全权在你掌握之中。论大胆，我可比不过你。来，想必你已猜到了我所谋之事，不怕死吗？一起犯了情戒，何惧之有？好，既然如此，我便为了你改变这天规，重定6界秩序。既然选择犯错，不如将错犯得大一点。情海滔天，浩浩无涯，万劫不复，此心不渝。世间经年，唯有你倾心待我。第一次你死，亦因野心无悔。这一次，我后悔了。小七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为你报仇。3界内外，金蝉为尊，铁城金光，尔纳万灵，过！总有一天，我会杀光你们所有人。这天界还是我们的。桓钦虽被万魔之眼反噬，但待他恢复仙力后，必会卷土重来。此人奸诈，还请帝尊尽快定夺，务必斩草除根。帝仙仙力孱弱，就算找到桓钦，也未必是他的对手。应元君，请准许老夫带天兵下界搜寻，不找到此人，老夫誓不归天。元帅莫急，3界如此大，并且桓钦会变脸，找他比大海捞针还要难。我在想，不如我们设一个局，让他主动来找我们。设局不难，只是如今桓钦修为深不可测，世人难望其项背。除非4帝君联手一战，尚才有些胜算。可惜现下情势对我们着实不利啊。帝尊仙灵大伤，仙力已毁，而且地址也已经消失了，还不如冒险带伤结阵，找到3大神器之后，方可重塑仙灵。不如我们来一个双管齐下。帝尊有好生之德，没有对你们处以极刑，望你们下了天界，无论是被贬去夜望川当差，还是被罚去凡界为人为妖，都能铭记帝尊恩德，痛改前非，一心向善。
如今九重天都传遍了，5日后，帝尊欲施法收复3神器，以此对抗桓清。你一直跟在帝尊身边，此事可是真的？千真万确。如今桓清没了万魔之力，已是困兽之斗，帝尊便赏他几日喘息。待帝尊重修出仙灵之日，便是桓清的死期。